有关胸腔手术术后病人执行有效呼吸及咳嗽的护理指导下列的错误 ：A. 尽量保持平躺，以减少呼吸做空。B. 使用止痛剂缓解疼痛，以助有效咳嗽。C. 鼓励病人尽量起身走动。D. 给予诱发性肺量剂使用。我们这题答案选 A。要让病人减少做工，我们就是要请病人半坐卧，因为半坐可以让我们的肺部比较好扩张。你平躺的话不好扩张，咳嗽也不好咳嗽。所以我们 A 选项要改成保持半坐卧。我们看下其他选项 B 的话，如果他有疼痛，他一定是没办法很大力的咳，这样子他就没办法做有效的咳嗽哦。所以说我们可以给他止痛剂，让他比较不会疼痛，然后让他做有效的咳嗽。那 C 的话，我们就要鼓励病人尽量走动，因为走动可以促进他的肺部扩张。然后 D 的话，我们给他诱发性肺量剂使用的话，可以去让他的肺部扩张，然后也可以增加他的肺活量哦。因为他手术后嘛，手术后最长我们的肺部会扩张不全，所以我们用诱发性肺量剂也可以让他的肺部可以去扩张，避免术后的肺部扩张不全。